去老丈人家吃饭。来，给我在。快点。我吃饱了。去好兄弟家吃饭。兄弟，看我今天把你喝麻的。兄弟，今天不喝完凭啥回家？来嘛，干了。不行嘛，兄弟，不是说简单到天亮嘛，起来喝啊！北方人吃饭。南方人吃饭。你更喜欢哪种饭菜？古代的老婆。哇哦，夫君请用膳。给为夫倒杯酒。夫君请用。夫君，饭菜是否可可？上口。现代的老婆。老婆吃饭了。想死我吗？老婆吃这个虾，尝尝这个虾。想抓死我吗？来，老婆吃。你在家属于哪种？今天开有惊喜，谁选到谁吃完。马上开学了，你先选。小胖，你看你都瘦了，这个给你吃吧。哇哦，怎么还有个蛋？难道我眼花了？这什么东西啊？一坨一坨的。啊，好臭！幸福的是个老母鸡。哇，那个酱我喜欢。哦。今天做啥？看手气，选到什么吃什么，必须吃完。每次你都吃不到肉，今天我帮你选。你有这么好心？我不要。真香！哎呀，我自己选。这个怎么吃啊？哎，看我的吧。梅干菜好吃又下饭。真香！哎呀，你要吃啥？看人品。如果巅峰留不住，那就进场包吃包住。如果志同道合，那就流水线汇合。有福就同享，有难就进场。厂里包吃包住，大风大浪挺得住。不吃了，我要进厂去了。小胖，你去哪里？上班啊？不上班行不行？